虽然有勇气，值得甲学老，不过无装备是万万不可。伫早起4点外，苗栗头份有一间真家厝发生火灾，有一个高中2年的学生买早顿经过时阵，听到有人伫遐喝休，就撞入去火场落解，甲这70岁厝主救出来。加在这2个人送病院了后，目前拢真平安。消防专家就讲，火灾现场不管时地的变化，若准无装备是真危险的。邻家出现真大的火焰，居民拢唔知要安怎。啊，毋过这个烫目体的查甫人，唔惊火焰这么大，真侪该进出火场，都安尼来回6解，总算甲掉伫内底70岁姓赖厝主甲挨出来。他出不来了啦，他脸都熏黑了啦。你是现在有关掉吗？有人是苗栗县华高中读2年的学生林雅国，消防人员甲2个人送医，因为拢互火焰砸伤，经过高压送扫治疗了后就稳定啊。而到透早4点外，这个林雅国当时准备买早顿，经过苗栗头份清明路的时阵，因为看到这间民家发生火灾，伊讲迄个时阵敢若想到赶紧救人，就想说阿公在拍。就是阿公有在叫，然后只要听到我就想要把他救出来。我还是会觉得紧张啊，因为毕竟小孩子养大了，然后会想到说，哇，如果都没有出来的话，会怎么办？这样。妈妈学老后生的勇气，嘛唔甘伊的伤势。馆长将东引前往探视，答应医疗费用由县政府支付。校校表示，林雅国是原住民，厝内是低收入户，平常时啊伫练习修演真认真。老师听到伊6解进出火场救人，也是感觉讲伊拢无顾到家己的安全。同学们如果要进入火场救助，还是要尽量的以量力而为。对，除非他在第一时间内有发现有去做这件事情，不然等到他的火跟烟都已经漫出来了，其实真的是不太建议这样。消促会表示，若做伫火灾现场之前，第一时间救会到人，就会当协助救出来。啊，不过若是火焰已经真大，一般民众欠缺保护工具甲专业训练，无建议冲入去火场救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